收购商早早的在8月20几号，就纷纷的到我园子来，抢着要订购我的梨子。然后最后我们的梨子是以8块钱1公斤的单价，被收购商给订购掉了。一个是和我们这个地方新疆的这个气候有关系嘛，然后还有一个就是，我们这个果园，我们大量的投入这个有机肥料，然后通过我们的精细化管理，就是把这个水果的品质就提升的特别高。